婷姐，麦哥、婷姐好介绍的，下午好！哇，有没有看到我站在一个很大的湖前面哦？看到上面有写字你们有没有看到？三威 Emerald Lake。这边就是我们三威区一个住宅小区的一个公共花园。这边有一个湖，然后你看到吗？我站的地方这一些，包括上面都是一个跑步道。在这一个三威的湖这边，傍晚的时候，婷姐来过。傍晚的时候，这边会有人来野餐，有人来跑步，有人来遛小孩，有人来遛狗，也有人来喂鸭子。没有错，这个湖这边有鸭子，还可以喂鱼哦。整个湖的感觉，这个小区非常非常漂亮。今天我们参观的就是在这个湖旁边的三威 Citrin Lake Home 小区。你是不是也很想在你的房子旁边有一个这样的公园呢？来，我们先去参观一下这间屋子 ，Let's go。来，就是这一间咯，你可以看到这边是走一个开放式的设计，而且我们三威 Citrin Lake Home 这边不管是马路还是你屋子外面，都是这种石头砌上来的，所以的话散热和排水是非常好的。车房的话呢，停4辆车我看到邻居停到3、4辆车没有问题，因为它是没有大门的设计吧，所以停车方面非常的方便。再来你看我们这一间基本上是全装修了。建筑面积大概是2100平方尺，这一间屋子的土地面积呢22乘80，4个房间，4个厕所。一进来的话呢，屋主因为是华人嘛，所以有做了一个玄关，这边做了一个拜拜的神台哦。转进来你可以看到，哇，整间屋子是全装修的。非常非常的省你的时间而且因为屋主他是自住，不是租给人，所以他用的装修的这些东西都是用比较好的，而且也非常多的这个收纳空间。这一边的话呢，客厅摆了一个超大的 L 型沙发，再来往后这一边走饭桌的空间在这一边这边还可以摆得下一个大钢琴给小朋友然后你们有看到我身后吗？我们这个三威 Citrin Lake Home 的话呢，它的房子后面好就是什么？有一个空地，这一边本来是一个空地来的，屋主已经把这个遮棚做好了，也把地上的草地铺成这种木纹瓷砖。这一边屋主是拿来做晒衣的空间，你们可以看一下，你问我婷姐衣服晒了干嘛？上面是玻璃来的，所以会收光吸热，这一边就可以很好的做你的晒衣空间。再来，我带你们去看一下它的厨房的部分来。这边也有一个收纳空间的里面是一个储物室来的，在里面。然后厨房的话呢，整个上下橱柜都已经做好了。屋主花了接近300千来做装修哦，而且颜色我觉得也很不错这种浅浅的木纹色。我们的冰箱的位置洗碗机的位置通通都有了。这一边呢也安置了一个湿厨房，来。走出来就有一个干湿分离的厨房了，也都是做好了，而且我还看到煮饭的地方这边还有美美的这种壁砖整个感觉非常的温馨。在这个湿厨房呢，旁边有一扇小门，你可以通去你的洗衣房了，所以是2个门可以通过去。再来跟婷姐去楼上参观，麦哥指了一下那边，我差点忘记了，我们楼下还有房间呢这间是楼下有房间，这个房间呢，你可以用作长辈房，也可以用作书房。然后屋主这边的话呢，因为没有跟长辈居住，所以这边是用作小朋友的游戏房。你可以看一下，它是一个方方正正的空间。如果你真的要放一个单人床、双人床都是 OK 的。前面这个窗口就是我们车房了，走出来右手边照一照给你们看这个是我们楼下的卫生间，它的这个壁砖全部都很漂亮来，我们去看一下楼上的空间。
在我们去2楼的时候，你看屋主在旁边楼梯做了非常多的这种墙灯哦，所以也很漂亮，增加了整个屋子的氛围。来到2楼的话，你可以看到哦，我们这个的房款它是属于 high ceiling 的，所以呢高挑天花板采光好，也有给你善于利用空间的这个发挥空间哦。你看屋主就做了一个小阁楼，这一边爬上去哦，多了一个空间，你可以拿来做什么呢？可能有访客真的来的时候啊，不够睡的话，这个地方就是非常好用的。在下面这边呢，又可以放一个小沙发。2楼有一个小小的聚会的一个空间。我们楼上这边它是3房3厕，每间房间独立卫生间。这个门感觉好像也换过的感觉嘞，比较有点设计感的门哦。然后一进来，你看。一看就知道咯，小朋友的房间上面是他们的这个卧室，下面这边就是一个阅读的，给他们做这个书桌啊阅读的地方，然后也照一照它的卫生间给你看我们这边的卫生间基本上都是已经做好干湿分离了的。然后这一间房款最好是什么？拎包入住，你买一点家具就可以住进来哦。全部的这种 built-in cabinet 都做好给你的。来，第2间房间，这一间房间就是很直接的，放一张双人床，小衣橱，空间四四方方的，采光也非常好。再来独立卫生间，我真的很喜欢Sunway这边的卫生间哦，很宽敞。然后我带你去看一下主人房这一边的空间咯，来。进来主人房呢，你可以看到它也是很方正的哈。这个床的 size 是 king size 来的，旁边还放了一个小朋友的这种宝宝床。在我的右手边呢，你真的还要再摆一张的话，这边还有空间的哈。然后你看这一边的话呢，后面这个下面的空间就是刚刚晒衣房的空间了。再来衣橱，给你们照一照。这一间房间的这个衣橱也通通都做好了。卫生间在哪里？婷姐，我来看一下啊，卫生间藏起来了，带你们照一照。也是跟刚刚的这个一样的空间哦，都是做在隐藏很多壁橱起来这一间。这样价钱是多少钱？去楼下让你们知道这间的卖价哦。今天带你们参观这个婷姐自己都非常喜欢的Sunway Citron Let Home 小区哦。这个小区的话呢，是一个双层排楼小区，也是难得本地朋友跟外国朋友都可以买的一个排楼区哦。而且这边最大的卖点是什么？走路你就可以去到有这个国际学校啊，或者是我们的商场啊，去买菜啊，吃东西非常非常的方便哦。这一间参观的双层排楼呢，它是中间单位，土地面积是22乘80，然后呢，一共是有4个房间、4个厕所。大门的方向这一间是坐北朝南的，而我们Sunway区的话呢，它是属于 leasehold。99年加30年，一共是129年哈。这一边也是一个保安围篱非常非常森严的小区哦。每个月保安围篱费呢，大概是马币250块钱。屋龄的话，我们这个是第2期，大概是在6年左右的屋龄。整间屋子你看到屋主都做了很多装修壁橱，大概用了300千左右的马币哦。而卖价是多少钱呢？这一间全装修的牌楼，屋主的卖价是140万，1.4M。然后这边除了方便的话，你如果是要去第2通道去新加坡工作的朋友，这边过去我们的 Second Link Highway 去段只需要10分钟左右的车程，是不是地点非常好嘞？对新加坡工作的朋友，假如果你有兴趣想要来看看这间房子的话，记得联系麦哥婷姐好介绍。如果你是屋主们，Sunway的屋主或者是新山的屋主，你有屋子、店面、工厂、地皮想要出租出售，也记得可以联系麦哥婷姐好介绍哦。叫我今天的直播视频到这边了，记得离开的时候要帮我点赞、关注麦哥婷姐好介绍。我们下期再见喽，拜拜。